023两只相拍的鸡角仔，两只鸡角仔为着草蜢仔起冤家，拢讲迄只草蜢仔是我先看到的，毋若无尾相让，佫开始相拍。拍赢迄只欢喜甲，足嚣摆，飞上厝顶大声喝休，我赢，我赢！无疑误，一只蛇鹰，一只蛇雕雄雄飞来，甲伊夹去放空中，飞对树林去。迄只拍输的鸡角仔惊甲，走入去草坡内密，毋敢出来。等伊出来了后，迄只草蜢仔已经跳走去。可是骄傲嚣摆会惹来灾害。谦卑相让才应该。